problema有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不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我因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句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曾尽未曾磨，今日功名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捉，即灭性中随影夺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否所应，改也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谁为正乃知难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偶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五价真，五价真用五尽，第五应机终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，哄他放任他飞，火烧天不自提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吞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生死忍力，东一通说一通，并会原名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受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贪禅，自从认得西路，了知生死不相还，行一禅坐一禅，雨墨动静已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然登佛，多劫为忍入仙，我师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生，于诸融入
而忧喜。入深山，入兰若，曾隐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疾山居时潇洒。绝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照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地。但莫愁莫，如镜琉璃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见诸行地义。目录鱼虾体上衣，降楼波，解虎席。两孤金环明历历，不是彪形虚赤池。如来宝藏清周机，不求真，不断望。小之恶，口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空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界无碍，豁然隐特周沙界。这万象森罗隐现周，一颗圆光飞雷外。破打空，波一阔，波一果，茫茫荡荡照妖惑。气有着空，亦亦然，还如粒粒而投火。者王心，举灯里，虚设之行成巧慧。学人不了，又修行。真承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两卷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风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人魔。任法雷敌八股，不此于西南路。永向触踏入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力各无杂，纯出体火我蜡。一性圆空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无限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南至圆成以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欲无灵觉而交涉。何会不但以若虚空物雅暗，不离当处。淡然立即知之，不见舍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实本得。或实说，说实落。大师本开无中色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或逃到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力行顺行天莫测。领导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板床立动止，明明否斥陶西事。第一家设传灯，28代喜天记。风流入此部，不敌法国为出主。6代传译天下闻，后人道无头数。真不利，或本空，有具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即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薄薄难调制。去圣远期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
恨不灭除令瓦解。乐在心，刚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轮。丹檀林，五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入水后，干脆变得大笑吼。若是也该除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骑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收行口若断藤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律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引导连来积学问，一藤草书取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羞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连往左通成鹤。有信邪，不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纸上生实践。直至违越往施功，根进终须连贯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结业障白空，为了必须还数债。既逢王欲，王善不能猜。必欲依王真得挫，待欲行禅之见力。我终生年终不换，永失犯众物无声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，勤劳放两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头，一句了然高义。法中王最高圣，能杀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病患原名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恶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附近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，放长仓，为了无今为君绝。风受弥勒咒苦真经，佛说弥勒咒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临报齐路灵山地。莲花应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喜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兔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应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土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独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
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连叶化成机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通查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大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。威震方为帅使，入侵诸恶奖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文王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超生，持念3遍神伟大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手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阿弥陀佛。10后1后再后3后4后5后6后7后8后9后后手。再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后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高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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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习导读到这里。
感谢同学附送，然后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哦。晚安，晚安。谢谢你们的您把各位加请晚安，再点晚拜拜，明天晚安。小阿姨晚安，哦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拜拜。林爸爸晚安。林正晚安。谢谢你们坛主晚安，谢谢。是晚安，组长晚安。林正晚安。很优秀。林正晚安啊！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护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神领证晚安，连前贤晚安，李前贤晚安，晚安哦。